现在这一段的宁波路左右两边呢，好像还挺热闹的哈。但是呢，我估计啊，接下去下一次，马上等那个浙江中路那一头的旧改的这个征收完了以后呢，很快就会轮到路的这一边来哈。所以呢，这个这样的烟火气也是时日无多了哈。那么刚才的永平安呢，其实主要的路口是在这个位置哈。所以1929年建造，那么在晾的好多衣服的背后哈，也是这个永平安的这个弄口的名称哈。好，那么我们到这个位置哈，不妨来说说这个位置上的这栋两栋房子哈。大家看到，在这个我们如果站到这个地方来的话呢，在贵州路和宁波路的转角位置上面哈，其实有两栋看上去细节非常丰富的两栋老房子哈。那其实呢，它为什么说它是两栋呢？各位，你看到肥之米兰吗？哈，肥之米兰的那一栋和这栋，其实这两栋房子是一块建的啊。它其实是连在一起的，等于是一个朝这边，一个朝那边。所以你看到两个房子看上去有一点点细节上面比较像的地方嘛，对吧？哈，那么这两栋房子呢，左边的这栋就是善源食府的这一栋呢，它原来是一家著名的这个饭店啊，叫中国大饭店，其实就是旅馆了哈，其实是旅馆，中国大饭店。那么中国。在建造的时候呢，它这个中国大饭店旁边的这种就是那个肥之米兰的那栋呢，叫做星光剧场哈，星光剧场。那么两个房子呢，都是由这个哈沙德洋行来负责设计和建造的哈。那么哈沙德洋行在做这栋房子的时候呢，其实它细节上面，你看这个房子它细节很丰富啊，有一点点西班牙的那个成分在里边，就是那个角圈柱，就是左右的两根这个角纹，还有前面那个大家看那边那个门不是也有这样角纹柱嘛哈？这个是西班牙的建筑，西班牙风格里边特别常用的一个元素就是这个角。角纹柱，各位，你如果看那个西班牙的国旗啊，西班牙国旗上面不是有两个也像柱子一样，就是这样的这个角纹的这个柱子哈。那么，但是呢，在其他的细节上面呢，它又有一些古典的元素啊，等等等等，所以呢，它是一个很典型的叫折中主义风格的建筑哈。所谓折中主义，其实就是大杂烩，就是 mix up 哈，那就是但是呢，你得 mix， 就是你得混的。好一点，对吧？要混得好看，就不能这个生搬硬套哈。那么这个生搬硬套就不好看了哈。那么中国大戏院呢，这个建造了之后呢，建造完了之后呢，它也是要这个号称是这是中国人自己的这个中国人自己的这个大饭店等等哈。所以呢，取了一个名字叫做这个中国大饭店。那么后来哈，50年代以后呢，其实它也改名叫做铁路招待所哈。一直到这个楼被撤空之前，搬空之前啊，它一直叫做铁道宾馆哈。铁道宾馆你还真别小看，那个大门原来门就在这边，是铁道宾馆的这个大门哈。铁道宾馆啊，当年很火的，因为全国各地来上海，只要这个铁道部的开会啊，来上海开会什么，他们指定就是住在这，因为他们系统内部的嘛，等于是哈。所以啊，90年代时候，曾经铁道宾馆是非常的火，而且一房还这个有一度还一房难求的这种这种场面哈，就是非常热好火的一家这个饭店。那么我在这边呢，再发一张照片哈，大家看一下这张照片呢，就是八十年代末大概是哈，八十年代末九十年代初的时候的这个铁道宾馆的一个模样，那也是我们现在同角度望过去的哈。那这个房子呢，其实你看到它的这个外立面啊，其实用了很多的那个泰山砖哈，所以呢有一种这种像人家穿的绒线衫的那种感觉的效果哈。那特别明显，比如和后面那个星光大学就那种边结的绒线衫的那个感觉哈。所以这是铁道宾馆或者说这个中国大饭店的一个其实中国大饭店啊，80年代初的时候还迎来过一个住客哈，这个人就李欧凡哈，不知道有没有知道李欧凡这个人。李欧凡是美籍华裔的著名的这个汉学家哈，关于上海30年代的这个摩登这件事情啊，这一从学术的角度的一个研究，就《上海摩登》这本书就是李欧凡写的哈。李欧凡他80年代初的时候回来过一次上海哈，住的地方就是这个中国大饭店哈。那他对上海的研究的兴趣，其实也是从他回过来看到就自己住在一个从30年代到80年代没什么变过的一个这个空间里边哈，然后看看整个这个地方空空的就旧旧的，上海给他一种这个半老徐娘，但是呢又这个有一种。风韵犹存的那种感觉哈，其实就是从这个楼里边开始，让他产生了他后来对上海研究的这些兴趣哈。